欢迎来到动物医院339号，我是卢医师，我是马格。你现在收听的单元是新传的100种生活，在这个单元会和大家分享在新传动物医院工作的幕后花絮和血泪史，还有新传人不为人知的一面。8月10又出发去实习的卢医师回来啦，这次去到日本 Jasmine 见习大野住院医师的工作内容，究竟在日本的动物医院住院文化又有什么不同呢？大野医师们都在做些什么事情？一起来听这一集的100种生活吧。阿姨，欢迎回国，应该我该你。是哦，听不懂。对，我们那个卢医师这次八月，对，一次去了两次日本。对，过去这三周待在日本时间比在台湾还多。怎么那么快乐？哦，这也是刚刚好。对啊，我是先去实习，然后回来一个礼拜，然后又再去了员工旅游。那是行李都可以不用换。还是要换一下、欸，也是啊，因为不一样，一个要带刷手服，一个不用带嘛。我们这次，对啊，我们这次比较特别，那个因为那个疫情解封后，然后我们本来前两年都是大家一团出发嘛，对啊，一起去台湾各地，对，旅游兼开会，然后后来本来今年想说疫情解封终于可以出国了，但是掐指一算，我们现在的这个人数，这样出国实在是太大增长，所以我们。今年改变一下策略，兵分三路。哦，对，大家各自去不同的地方，兵分三路，然后各取所需，看自己投票想要去哪边。然后我们这一组是那个亲子组嘛，对不对？哦，对。我们这次超亲子行程的，我们这次去北海道四天，对，大概就去了，一个水族馆，然后一个动物园。对，就是两个整天，其实就是去扣掉去回嘛。嗯，其实两个整天，每天的早上都是在看动物，真的。哇，你们真的很受益耶。对，看到很小孩就看带小朋友去看动物啊。嗯，对啊，哦，嗯，然后下午的也都对，然后看，哎，有看了去参加过这个花火节，也还蛮不错的。在北海道花火节，哦，对，就刚好我们遇到了，哦，就我们一年一度的就给我们度丢啊，对啊，然后我们就去看了一个花火。哦，去年我们也有花火，今年你们也花火。对，去年在澎湖。对，我澎湖跟北海道花火，还是有稍微差一点点的，啊。票价当然也是有差啦，澎湖免费的嘛，北海道要付钱的。哦，付钱的那就不一样，果然是付钱做办事，真的是办的还是蛮不错的，对不对？没错，没错。好，然后实习的话，我们是去到东京旁边的。对，这次我觉得蛮有趣，是这两次去日本都跟我那个平常以前去的日本都不大一样，以前都是去一些东京啊、京都啊、大阪啊，然后旅游景点，对对对，或者什么濑户内海，都是一些比较旅游景点。然后这一次去到 Jasmine 就是哇，真的是进入到日本日常生活的感觉。他们是位在神奈川，就是离东京涩谷大概坐最快的车，可能也许真的半个小时就到，所以其实也不是太远。然后离横滨。地理位置就是离横滨也很近，就也是坐车，一般地铁大概就是二三十分钟也会到，对。然后，但他们那个站，就其实就是一个小小的站，然后旁边基本上都是住家为主，对。然后我住的地方就是离医院再隔两个站，对。然后也是很住家的一区，对，就是通常就是车站旁边有一些的商场，但是你出去那一区后就是都是住宅区，都是住宅区，哇，对，然后就是真的就是很 local 的感觉。哦，因为在我想象中，因为 Jasmine 就是怎么讲，也是一个规模比较大的动物医院，对，我感觉它应该会在比较都市，可能maybe像我们台湾可能台北市这种六本木开一家六本木厉害的可以吗？对啊，對，没有，对，是这样子的感觉。然后，但是没想到它其实是比较在郊区一些些，对，比较郊区，对对。所以，卢医生去实习的时候，也要跟那个上班族一样，就是坐电车啊，对啊，去上班，对对对，哎，欸，好有趣哦，喔，就是一起上下班的，然后跟大家一起挤电车吗？对，那边没有那么挤，没有像东京那么挤，对， okay. 所以还好。好好对，就是那边真的就是一个比较没有那么拥挤的地方，啊，所以其实生活起来是还不错的，还蛮舒服。然后机能其实也都很好，就你想象到该有的，对啊，电啊什么的都很方便，也不会说因为它比较没有那么都市就不方便，所以机能都还是蛮方便的。
哦，对对对，这个感觉很有画面，像想象日剧的时候，就是坐电车上班，啊、然后对、啊、而且这次好像是我第一次不是就是是非旅游的原因去日本，嗯，对、啊，自己去这都是旅游、哦，都是玩嘛，然后这次就是、嗯、对是出公差，出公差。嗯、对，所以那个真的是蛮好玩的。对啊，体验一下可以看到不同比较生活的部分的日本。真的，对，就是说哦，其实那个大家日本平常可能大家的穿着也都是，哎，真的都是 Uniqlo 类型的，真的、哦、也不是每个人都穿得像李元素涩谷一样那么疯，那么的潮，对对对，哎，大家就是、哦，我觉得那边的人的就是你看路上人的感觉跟东京啊或者京都那种。嗯，就真的也是不大一样，就是比较就朴实很多，哦，好有趣的感觉哦。对啊，嗯，那我们路易斯这次去了几天呢？我这次 Jasmine 实际实习大概是四天吧，我有三天白天跟他们的手术门诊，然后我这次比较特别是对我跟了 一晚的大夜班，嗯，我去跑到飞了三个小时去排大夜班，而且你是无缝接轨的接大夜哦，有休一天啦、啊，就是中间 休一天，然后隔一天就大夜，礼、嗯、拜四排晚班嘛，礼拜五休一天，然后礼拜六大夜，嗯，对对对，因为我们这次就跟着我们的新传好朋友阿雅卡医师，对对，路易斯就是贴身在他旁边发了。对、啊，我觉得是其实为什么会时间那么紧急着，对，连续这样去日本，其实就是因为那个，因为像那个旅行的时间大概是定好的嘛，对，之前就定好了，然后这次实习的时间其实是配合阿雅卡大业的时间、啊，因为我就是算好，就是他大业的时候我可以去跟他，嗯、因为我鄙人日文不大行，应该是说完全不行，对，所以我基本上去就是跟着我们的阿雅卡，然后他就是中间有些问题，我就可以用中文跟他交流跟沟通，嗯哦、现在是什么状况啊？对对对，然后是询问，因为我觉得我这次去跟李医师他们上次去，李医师去可能比较不一样，李医师去就很专注在学习。兽医相关的知识，就是像是可能体外循环啊，或者开心手术的相关的知识跟技术啊、嗯。那我觉得我这次去，我比较是想要去学习了解他们在营运上面的一些东西，我们可不可以、嗯、这边新传可不可以来做一些参考的？譬如他们的可能一些文书的一些作业啊，嗯、怎么去规划？然后譬如怎么排诊啊？然后像。最重要的就大夜班，像他们一个两个人要顾13只动物，到底是怎么顾的？对啊，怎么样完成这些的任务？哦、然后当他们现在的整个，嗯、因为 Jasmine 也是在疫情期间去到了一个新的医院，哇，他们也是原本是从一层楼的变成现在两层楼加地下室，嗯、然后人团队的人数也是几乎翻倍的，对，在成长。那当一个医院变成那样的规模的时候，该、嗯、怎么样去做很多的营运上面的考量啊等等，我觉得这个是我这次很期待就是去能够学习到的东西。对，在疫情期间的时候做了一个这么大的一个改变。对啊，他们就原本从一个手术室变两个手术室，哦，对，所以他们像我那天第一天去，他们那天就开了五台的开心手术，同时，对，同时就是另一边开一个手术室，开早晚一台，然后另外一个手术室、哦、老师的手，上帝老师的手术室、哦、动作更快，他们就提早一个小时开始、哦、然后早上开一台，然后吃饭，然后下午开两台，对，所以他们一天在 Jasmine 就开了五台的开心手术、哦、对，然后其实很有效率的，就是大家就很知道要干嘛制作，对，所以其实就是看到学习到很多啦，然后还有他们的门诊，嗯，怎么安排，然后他们看诊的流程啊等等的，对，嗯，就上次如果有大家有听李医师那场，李医师都会觉得说，哇，在 Jasmine 工作好像很有余韵，嗯，我觉得我那时候听完，我不知道跟大家会不会有这种感觉，觉得好像，诶，是不是在那边工作就很 chill 啊，很轻松啊，等等，我这次去只是觉得其实没有，他们其实是蛮矜持的，就是每个人上班真的就是很矜持，因为诊都是满的、啊、手术也都是满的、嗯、所以其实该做的事情就是在那个地方，他们就是会很矜持的把每个时间就是很有效率的去运用，嗯，没很少人在那边就是、哦、唯一有一个比较松的就是药房哦，因为他们的药房他们很少在他们那边拿药，他们大部分都是转诊回去转诊的那个医院哦，拿药，然后他们的药也不大需要什么分配什么装胶囊、磨粉，对，他们都是一定一定、啊、日本都是一定一定的，就是每种药、你如果开了医院医生开了10种药给你，你就会拿到十种定剂、嗯、回去自己处理，对，所以他们的药房其实相对
相对比较轻松一点点，所以很多时候没有药的时候，药师就可能就是坐在那边 stand by， 就只有这个地方。我想说，如果整那么多在新传的话，我们药房真的是爆炸。爆炸，对对对，他们没有，而且他们很多他们的诊可能回诊一半都是开心手术后的回诊，那开心手术后稳定，对不对？开心手术后很多就七成都不用吃药啦，对，就开本来要吃药的开完就不用吃药，又没事。对对对对，所以他们的。如果真的要说很去有的就是药房吧，对，他们有时候还排两个人，我想说哇，那两个人就坐在那边吃得快，对，但其他人都很矜持啦。但我觉得也，但我也另外也可以体会到李医师讲那个余韵的感觉，因为我觉得就是在 Jasmine 你会感觉到，他们我都会跟大家总结，就是他们很多不管是空间啊、人力啊各方面的安排，其实都是有一种 plus one 的感觉，很像那个我们讲那个猫砂盆数量、要你的猫总数加一，这要一个余韵，那个 plus one 就是一个余韵。不是厕所，反正就是有多的空间。多的空间，譬如说搞他们有三个医生要用诊间，可能他们就会有四个诊间可以用、他们有一个人要扫超音波，他就有两个超音波室可以扫、然后如果真的忙起来的时候，两个人都也是可以，两台超音波都可以一起扫，对、然后或者说像是什么好诊疗台的数量啊、或是人力的配置的数量啊，对，当然有些时候你那个余韵，有时候在台湾人看到就是哦，会不会人力过剩，或者会不会有些人就是没有用在刀口上？我觉得我们台湾好像很多人都就会觉得，或者很多老板都觉得说啊，要看着那个员工这样子忙进忙出，然后这样子就觉得、哇，我们 CP 值能最高，对对，人力都有用在刀口上，对。但我觉得其实在那边看到，就是有些时候你确实会不会看到大家这样子忙碌这样冲来冲去，因为其实就是大家都是安排好自己的工作，然后就是把你自己的工作完成。他们的工作分得很细嘛，就像上一集医师上面有讲，基本上每个就专职洗衣服清洁的，专职验血的，专职药房的，专职 key 病例的，专职帮忙医疗的助理，专职手术的助理，专职体巡视手，就是大家都有很多的自己的工作，那就是把自己的工作 focus 去做好，对，所以其实不是说对一个人要做，就他们不是一个人就一个人多工，然后忙碌这样冲来冲去，对，但就是他们是很精实的工作，但是就基本上就专注在自己要做的东西上面，对，我觉得这个也是对蛮不错的学习啦，对啊，所以我们接下来可能我们对啊，新传我们觉得我们的那个工作的类型种类，也许我们也是可以再更明确的可能分工，可能 maybe 可能从招募开始，对啊，我今天跟李医师在讨论，那从可能从招募开始，我们的企的职务的类别，也许就可以再分得更。更明确更详细、对啊、哇，这算是一个最新的劲爆发言吗？劲爆吗？也算是啦，就规划中啦，哦哦哦，还好吓我一跳，然后还是我们要搬家了吗？没有我们很喜欢现在这个地方，不会随便搬的，对对对，吓一跳，但就是以他们那个，我觉得就是当然Jasmine现在的规模，不管是人数空间，就都比我们来的更大嘛，对，然后你就可以看到说，当医院的营运要到这么大的规模的时候，他们会因应哪一些的做法，那有些东西其实在我们还没有那么大的时候其实就可以应用啊，然后也许就可以帮助我们的工作效率提升啊，他们是有时候是被迫的，对，有很多东西我就是问阿卡说、你们怎么想到可以这样做，他就说、就因为之前吐槽过啊，就是因为之前可能以前的做法就是不行了、以现在的状况就不能用，所以就要改变，所以他们就其实也是很多的磨合，然后慢慢变成目前现在我那天去看到的那个现在的样子，对啊，人家走过路，我们其实如果看到了知道了，也许可以借鉴，我觉得就很多可以我们来学习，如果适合我们，也不一定说全部要百分之百套用啊，因为我就是各个还是有很多的不同，是，但是有些我觉得很不错的，这次就有学到蛮多，觉得是可以来到新传应用或是修正改变调整试用一下的，对啊，哇，很赞欸，所以这样其实实际去了五天，快一个礼拜了，对啊，对，但是这样听起来就是阿亚卡的行程也是挺满的、欸、因为他也有手术，然后但是他有门诊，对对，他也是他们的医生也是要看门诊跟帮忙手术，然后跟排大夜班，对，就是也是、都是也是轮班都有参与在这个每一个的环节当中，对对对，当然就总工时是固定的啦，但就是你的班会有不同的调整，也是有不同类型啦，就像其实跟我们也是蛮像的，就是有可能有时候排早班晚班然后夜班，对啊的比
例這樣。哇，好难想象的画面，就是现在在新传，可能我们的主治医师长旁边都有实习生，然后现在卢医师旁边那个实习生哦，对啊，我很 OK 啦，对啊，他们阿卡没说，那院长要不要做我的服用，白痴哦、喔，现在你在这边，我就叫你学姐，然后你就一直跟着他在旁边这样，对啊，他做什么就做什么，对啊，对啊，嗯、哇，可是他跟事主在沟通的时候怎么办？我就阅读空气。对哦，这次有学很阅读一下空气，然后但我就是回出来之后，我就可以问一下说，哎、欸，他或他也会跟我讲说刚刚发生什么事，他们主要沟通的点在哪？对对对，嗯，这样子，对啊，嗯，哇，那他的门诊有很多吗？你说他排整天呢、喔？就是也是一个小时一个诊，就是回诊啊，就一个小时一个诊、哦，然后也是从九点半就排到四点半嘛，就是一路排，好像也没有在。管那个吃饭时间的，对，吃饭也是自己找时间去吃饭、嗯，对对对。但他们日本人好像吃饭也都很简单啦、啊，就是真的就是大部分都是便利商店型的食物，对，就是个饭。对他们，对啊，有一个阿姨会包饭团嘛，就是吃个饭团、哦，然后对，是哦，对，就是也是很中午通常是蛮吃的蛮简单的。嗯对，哇，这样，所以也是是，对啊。然后因为每个门诊几乎都很一半以上都是那种新手术后回诊，所以都要、嗯、也都要做 X 光、心电、超音波。嗯嗯嗯，对，所以但是也都很有效率，大概都一个小时内就完成。哇哦，对啊对啊，嗯。那你那个时候可以帮忙保定之类的吗？保定 OK 啦，对，嗯。嗯、那什么抽血啊？抽血那就拿药，那就让他们去处理。所以他们其实他们也人力也都有人力啊，嗯、所以我也不应该抢他们的工作。确实也是，对，而且我也不是要去学抽血的，不用啦。对啊，对啊，所以就是关，主要是去学习他们的一些的工作流程吧 ，workflow、嗯。对啊，嗯，哇，那手术的时候嘞？手术的时候就是也是在旁边观摩啊、嗯，但是就是可以看得到说，他们当然我在台湾我看过他们做很多次的嘛、嗯，但想说到他们主场的时候，跟在台湾会不会有什么一些的不一样？嗯嗯，对对，所以还是有看到一些东西，然后就觉得，哎、欸，那也许我们这边可以再把环境用的更像他们的家一样，譬如像他们那个体巡师在地上的时候，他们就也有会摆一个垫子，而且垫子会有一个坐垫、哦，他们对他是基本上是坐完地，他们就会有一个比较高的椅垫，然后上面再铺。毛巾跟那种软的坐垫、嗯，就让体型坐的比较舒服。我觉得、欸、这个其实不错，我们也是可以、哦、可以来预备。我们现在就是给他一个小矮凳嘛，嗯、对啊，就然后他们的对体型是很好，就还有那种专门的那种什么抗压、抗震坐垫这种，对对对对对对，哇，对，就是一些小东西啦，我就会观察一些就是手术外的一些的小小东西、嗯，对，然后看怎么样让大家团队，像是老师。维曲的手术室他手术站的地方也是有一个那种减压垫让他站着啊，对，因为他们要长时间一直站着，所以我觉得哎、欸，这些、嗯、对一些小东西小设备，我觉得就是有看到可以学习的，嗯，对啊，嗯，哇，很特别，我想说哇，还有一个小坐垫让他体型是可以坐比较舒服一些些，对啊，对，我想说那是不是旁边还要放茶垫之类的，应该也是没有，对、啊，那个服务级至极，那是非常好，然后再来就是。有手术有门诊嘛，然后再来就是大业部分了。嗯、对对，大业真的是我也觉得很惊悚，因为他们的 ICU 容比我们多了，是等我们的一倍。对啊，他们主要的地方就有一二三四五六台，就最中央住院部的核心就有六台，然后一台就可以放三只嘛，旁边的房间还有一两台，所以总共加起来大概八九台。嗯。ICU， 对，然后一台放三支，对啊，所以六三十八，对，就可以放十八。我那时候在白天的时候，有一度真的是也是住了十八支左右，哇，对，真的就是满的，嗯，对对对。那白天的住院的话，也是有住院医师去 cover， 对，有，他们白天有一个全职的住院医师。哦就他就没有叫在楼下看诊，他就没有看诊，他就专职顾住院，专职顾住院。哦，对对对，哇，十八真的很多哎、欸嗯。就是他们有术后照顾的啊，然后也有他们现在医院也不止心脏科，也有其他科哦。对，所以也有一些其他的科别的，我其他外科、内科的住院，然后也会有心脏科一些急诊的住院，像肺积水，像我大业前两晚的时候，他们就有一支是那种肺积水插管的，嗯、对，本来想说。哇，他如果撑过去，我那天大夜应该会蛮硬的，嗯、就是真的对。然后就哎、欸，我去的时候发现，哎、欸，大住院室很 peace， 非常的安静。对，因为那只狗后来没有撑过去，他前一天就走掉了。哦、对，在我大夜前的、嗯，所以我到大夜那时候，
那一天本来前几天都是那个心电图的声音，都滴滴滴滴滴都一直响整响整天的，对，然后一去哎、欸、怎么都安静了、因为通常他们手术后前三天是最危险的，所以通常会比较多的监控啊什么的，然后那时候因为礼拜六大夜嘛，所以礼拜一二三手术，所以礼拜六刚好就是比较 peace 的，相对动物比较稳定，可能如果没什么意外就可以、欸、可以准备要出院的状态啦，所以我那天算13只啦，那天我的动物要顾的有13只，哦，也是很多、欸、但是相对是稳定的、哦、对，所以听阿亚卡讲那天我们算是 peace 的一天，虽然13只，所以要做事还是很多，对啊，因为13只同时如果要做算个呼吸，对啊，算一轮，哎、欸，半个小时就要过去了，对啊，如果还要再做其他事情，再量个体重啊，量个体温啊什么的，对对对吧、啊？也是、啊、也相当精实，对啊对啊，所以也是很精实。我这次去主要就是要去看看，哎、欸，到底他们，因为他们的大夜的班的人数跟新传其实一样，都是两位医师，或有时候是医师跟助理。哦，对，我那天晚上去是一个医生配一个医疗助理，对，然后想要看他们两个到底怎么处理13只，等于是我们平常的 double 或 triple 的量，对啊，对，到底是怎么办到的？那他们如何办到的？怎么分工、啊？我觉得，先讲一下他们的时程好了、哦。他们大夜班是10点上班，然后晚上7点，哎、早上7点下班，总时工时是9个小时，含1小时休息。嗯，对。然后我那天去是 peace 的状态嘛，就是比较好的状态，所以他们10点上班就先做住院的交接，就晚班医师，晚班跟大夜班做交接，然后基本上他们的主要的医嘱的时间就是。忘记是第一个好像是11点还是12点，嗯，好像是12点吧，反正就是他们12点的医嘱，大概他们10点多就会开始做了，开始预备，嗯，然后去做，然后12点做完医嘱，然后那天晚上因为状况还不错，状况还稳定，所以他们其实他跟助理有轮流休息，所以12点到2点。助理去休息的时间，那个阿亚卡他们就在做很多文书的作业。嗯、对，就他们，我觉得加斯明他们就是有很多的文书作业，文书是真的是纸本的文书。对，日本人是很爱纸，就是很多的东西要写在纸上面，比如住院登记表、一个住院总览表，他们就是写在纸上。嗯，对，他们的病历系统跟住院系统都是电子的啦。那个没有问题，但是他们还是有很多纸本要做记录。对、所以他们在12点到2点都在做。文书的作业，然后两点到四点就是换医生休息的时间，然后4点起来就开始做7点的那个早上的那个医嘱，对，然后4点起来做早上7点，对，就是大家都是要每两三个小时前就开始预备哦，对，然后他们可能会前置作业，对，前置作业，他们因为动物很多啦、我觉得他们的能够处理的关键就是他们有很足够的前置作业，譬如像他们每个动物都会有一个小小的托盘，然后那个托盘上面他们就会在要做譬如七点的医嘱前，他们可能4点就开始预备7点要做的事情，把他要喂的药、要抽的血、针，然后跟那个抽血的管子、然后跟要打的针也都抽好，就放在那个小盘子上，对，所以他们会先把所有13只动物的要做的事情都小盘子都先填满，对，因为像他们拿住院拿药，就是当他们在住院部直接拿药，他们不是包好，对，所以他们同时要拿口服药，一颗一颗的药，对，然后抽好针剂，然后摆好抽血的东西，然后甚至连抽血要验血的血片，那个试片也都拿好摆好摆在桌上，对，然后也要写那个抽血的验血单，这是纸本的。他们哦好，对对对，所以就是这些，其实光这些行前作业可能就做了一个多小时，就13只的，对啊，要做完，然后好，然后都做完之后就好哦，开始，然后就开始一只一只，像那天他们一个助理跟医生就从最右边的笼子，一路一只抱出来，然后就把那个小盘子放到旁边，然后喂药，然后打针，然后抽血，然后验血。这样子，然后下一只来，然后就再把小盘子拿到旁边，然后做，对，然后助理同时他们也会去预备，因为他每次医嘱的时候也会帮他换那个垫子，然后我看垫子他们也都是会先摆好摆在前面，就是譬如他们都是毛巾看护垫配做毛毯，做毛毯，对 对，他们就是都会把它摆在那个笼子前面，就是先把13只的份都摆好，然后就开始做，然后就是抱出来，然后出去玩，然后回去前然后铺好，然后对。所以就我就觉得他们就是透过很充足的事前准备，然后让实际在做的时候是
很有相对很有效率的，性对，所以其实真的是从四点开始事前准备，然后做完真的也是全美，大概真的就是六点，就两个小时就过去了。对对对，就是十几只，而且我们那天算是 peace 的，算是顺的，就是没有什么大紧急状况，对对对，或者说有什么很特别的检查或者什么处置要做的，对，我就可以想象那前几天。那个，然后前几天他们那个有插管的动物在的时候，那应该就蛮硬的。对啊，当然可能他们都也许就会牺牲一些文书的时间啦，就是可能就请白天的去做。嗯，对，但是就是专注，还是专注在动物的身上。嗯，对对，嗯，对啊，而且可能也不是抱出来只有做个什么称个体重、量个体温什么的，对，可能还要扫个超音波，对，拍个 X 光什么的。对啊对啊，所以是真的是蛮精实的啦。嗯，对啊，13个，其实它虽然很 peace， 但是其实以总量来说是真的还蛮多的。对啊，真的是蛮多的。对啊，而且只有两个人，哇、嗯、哦。对，嗯，好刺激，虽然还有多了一个你。对，但我没什么功用，有啦，我也是可以稍微帮忙保定一下。嗯嗯，对啊，嗯，哇，很特别。对对对。那在日本有碰到什么可爱的狗狗猫猫吗？狗狗猫猫哦。有啊，我那天有传一张照片给你们啊，让你们猜。对对 对， 对，就是混种的。对，我那天有遇到了一个，他们有很多那个什么啊，腊肠的混种。像我那天看到那只很可爱，就是腊肠混马尔济斯。啊、哦，对，那只其实蛮可爱的、啊，就是、比较长，然后、嗯、对马尔济斯腿没有比较短，但是比较长，对对对，它腿是马尔腿，对，但是它就变长，对啊，变长，但是毛也是马尔的毛。然后他们好像遇到什么是马尔吉娃娃吗？啊，对，就是也接他们很多小型犬的混种，但他们最常见的品种是吉娃娃。哦，真的、哦，嗯，不是马尔济斯，马尔济斯上面没有到太多。反而吉娃娃是，反而我们这边马尔济斯最常见的，对啊，哦嗯、好好玩哦，马尔吉娃娃、马尔腊肠真的蛮特别的，对，好哦。那除了这些，还有没有什么特别新鲜事？路易斯这次去观察到的，这次去有啊，其实我跟这次真的是很感谢阿亚卡，就是他跟我分享很多那个、他们一些工作的一些的东西，对，然后因为像我就问他们说，哎、你像你们医院都怎么算加班费啊？哦、对、这个，就是因为其实他们工作一定手术会 delay 啊，然后他们其实有时候门诊也很多，也会 delay 或者什么什么，然后动物状况不好，然后我就印象中、哇，日本好像也是很常加班嘛，就日本这整个工作文化都很常加班，都很晚才回家。我说那在医院你们是怎么对加班费怎么用？他就说，哦，加班哦，我们就是每个月都是固定40小时加班啊。然后我说加班什么意思？他就说哦，他是不管，其实他们加班不用打卡，不用额外打卡或者是什么，哦，就是、不用送什么加班单这样。好像是也不大需要，但是就是医院就是每个月就会给你40小时的加班费。哇哦，等于就是直接我就一次给你了，对，直接保底40小时加班费，所以你剩下加班你也不用跟我讲了，都算在这个里面。啊，对对，所以我在想说，可能 maybe。有些时候可能这个月30小时那我就赚到、但是啊这个月加45小时就亏了一点，所以加班费有赚有赔，真的。但他很酷啊，就是直接预设你会加班，嗯，就是直接把加班费给你。对，他其实就等于是说、我就告诉你这个工作就是会加班，对，但是我也就是很阿莎里，我就一次给你40小时。对对对，我觉得因为像加斯明，我觉得他们算是很正规的医院了，因为规模也很大、然后也算是指标性的医院，所以他们的各方面的法规各方面的这些什么，你说他们的所谓的他们的劳动契约、劳基法什么，都是我相信都是很符合法规。嗯哼，对，所以可能我相信有些可能真的有加四小时，也不一定会这样直接给你。嗯、对，但他们就是我觉得蛮酷，就是阿塞就直接给，对，然后每个月你的加班费我都是直接就是不是包含在跟着薪水一起给你了。嗯，对对对。但是他们说，如果是一些预设的加班，还是会额外算的、就是譬如我有预设我要下礼拜要为这个手术来加班。这种预约预支的、都会额外算回诊啊，这种对会额外算，但是如果是那种临时的加班、它就是包在每个月已经给你 的对对啊，所以要善用对要善用对啊，我就觉得哦这个也蛮酷的对啊这个还、对真的其实很阿莎里的对，就是可能会让你有点希望说，说哦，会不会也许我有赚到机会？对，这个月可能我会很 lucky。对，但是想想说，哇，他敢这样直接给我，他应该不是傻子吧？应该是可能这个工作真的是要加班，对，他可能一个月可能就是要加班到这个时间。嗯，每月他那个他给的好像就是法定最高加班时数，哦、就是他们日本跟台湾一样，也其实也有法定的加班、最高你对只能加多少，他就直接给你给到满这样。哇哦，阿莎里超级耶！
对，我觉得还蛮酷的，但这就是看到那个应征的那个条件跟那个、嗯、那个叫什么福利的时候，就这到底是这是福利吗？对，就想说啊，因为说所以看到这个是铁定加班，这是福利还是是工作条件？对啊，就啊，这比方说我很晚回家啊，这个对，不过他也都他竟然我还没加就给我钱了，然后就是好像也是、嗯、到底要不要？好犹豫哦。对啊，但是我觉得我自己的观察，他们其实没有那么加班啦，在 Jasmine。其实没有那 么,、哦哦、那麼长，就是没有到很夸张的加班、嗯、因为他们的人其实都安排好了嘛，就是你下一班都是会有人来交班嘛、嗯、对啊，然后你的工作其实都是切分的很明确、嗯、然后对，然后而且都会有一个余韵，对对，所以其实我是觉得我这几天至少我这几天观察大部分对啊都没有到非常的需要加很多的班，嗯嗯，对对对、嗯嗯，但是他们就还是把他加班补好补满给你，然后真的帅气，帅气。哎、欸，还有我想到一个，那个上次李医师有说去有那个60，那个分配剂，哦哦、对对对，李医师有遇到，我有看到那个，对，嗯、那个分配剂，它就是放在中央他们那个处置区某一个角落，嗯，对，然后它60超过60以后，它的上面的绿色脸就变红色，对，但是不会哔哔叫。不会哔哔叫，他是安静，因为他哔哔叫自己就吵死了。也说也是，但是确实你在旁边如果一咳嗽就会超标，对对。但是他因为他只在一个角落，所以你在很远的地方，因为他们那个中央区很大，你很远的地方你也不大可能讲话讲到那边变60分贝。对啊，确实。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还好，就是他们就在那边，然后他们也不会一直看那个东西啦，但他们就是会在那边放。啊、那为什么要放那个？对，但是我只是一个警示嘛，就是可能一个警示，对。哦。对，但是因为基本上那边他们的工作区块很明确嘛，所以在那个区块基本上就是看诊，嗯，所以也没有椅子，对，所以也很少，也、哦、你没有地方当大家坐下来聊天，对，其实、嗯、大家都是站着在看诊跟处理抽血什么什么、嗯嗯嗯，所以基本上你真的你讲话也大概就只会跟一起帮忙保定 的, 的,、嗯、的那个助理。去讲话、嗯，然后他们还是会聊天，他们不是都不讲话，他们还是会聊天。我说哇，好严肃。只是说他们的那个空间，那个空间就不是一个大家聊天，他们有一个休息室是可以比较大家聊天的地方，嗯、但是那个空间确实它就是做事的事的地方，然后也没什么椅子，啊、所以你就是做完事就会到下一个。找完超音波啊、嗯，不会在那边逗留了。对对对对对对对、嗯，所以大部分时间确实是真的都在60分贝以下，厉害。对，原来是这样子去区分啦，不是说他们真的就怎么肃静这样。对 对, 對，没有到那么夸张啦，就是那个空间环境你基本上就是会只会跟你一起工作的同事对老话、嗯，因为大家都在不同的台面上工作嘛。哦，对对对，了解了。然后也没有椅子，坐在那边一边。踢电脑一边聊、嗯、聊家常，543这样子。对对，他们有其他的空间，对，这、哦、个空间就是做事的。好啦，有点这样，对对，这样有点稍微辟谣了。对，很想说，哇，那边工作环境需要这么肃静，好可怕。肃静的，对对对。对啊，對對對，感觉一吵就被瞪之类的。是不会，我觉得是没有那么夸张，对啊。好哦，好哦，还蛮开心的，知道那个日本的。动物医院这一家至少是这家医院的那些职场文化蛮有趣的，对 啊, 对啊、嗯、感谢卢医师这次的分享，嗯，对，又从不一样的角度里面去认识日本 Jasmine 的动物医院的一些，感谢 Jasmine 啊，感谢 Jasmine 让我可以这样去跟着他们几天、嗯、也谢谢阿亚卡的那个陪那个带领，对对对，因为真的都是靠着他，如果没有他，我真的是在那边孤立无援，而且还要身兼翻译，真感谢他。对啊，对啊，好咯，那我们今天这一集就到这边啦，谢谢大家收听，也跟着我们去了一趟神奈川的 Jasmine 动物医院呢。好咯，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啦，如果对今天节目内容还有什么问题，欢迎通过五星评价留言或填写资讯栏里的 Q&A 连结与我们联系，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动物医院339号 Podcast 频道，点赞我们的脸书粉丝团及追踪我们的 IG， 如果想要获得更多的医疗资讯或观看影片版本的节目，请上新传动物院官网及订阅新传动物院 YouTube 频道，那我们下集见咯，拜拜拜拜。